刚刚房东又发信息过来了，又要交房租了。今天 ，Hello， 晚上好，今晚又不加班了。这个月工厂太淡季了，都没事做。今天晚上要买点菜回来做饭吃，买条罗非鱼，买2条辣椒，买点葱，没班上，只能买点普通的菜吃了，花了25块钱。还买了3个鸡蛋，都是今天做一条红烧罗非鱼，还有个辣椒炒鸡蛋。刚刚房东又发信息过来了，又要交房租了。今天已经17号了，这个月房租费呢总共657块钱。房租呢，我这个大单间呢是490。垃圾费20块，然后电费呢已经用了78度，1.5块一度，就等于117块钱电费。水呢用了6吨，5块钱一吨，就30块钱这个水费，所有的加起来，总共就657块钱，这大单间。因为呢，现在天气热呢，主要我也不开空调。我上次都说了，我买了2个风扇回来，这里一个，还有这里一个，总共就2个风扇。我跟他分呢，就一人吹1个风扇，为了省这个电费啊，空调不时得开，所以说房东想挣我的电费呢是有点难，所以说加上这个月呢也比较多雨下，在广州，所以说晚上也挺凉的，也不用开空调，就开一下风扇吹就行了。所以说这个月呢花费呢加上我生活费平时开销呢，一个月下来也要4、5千块钱，就等于差不多2个人的工资呢，就拿了1个人的工资出来花销。今晚又有大餐吃了，吃饱饭了，带你去逛街啊！今晚又是简简单单又一餐。